什么意思啊？需要好好去清洁的。我们讲究了一个什么皮毛护理嘛，那皮跟毛它就在底下的，所以说你里面一定要去给它打湿透。哎呦，好，开始有点那个了，有点不耐烦了。然后我们要给它上沐浴露了，不要很用力的这么来回，尽量顺毛的去给它去搓，不是说一点转都不能打，小面积的打。好了，要变蓬松的。哎呦，飞天了，飞天！好，no no。